是 LAD 论文小组，我是玉袍，我是磊哥。对，那我们 LAD 论文小组平常就是在从事花式足球的表演以及各种的花式足球教学相关领域。花式足球基本上它就是一颗球，那你可以用你身上的任何一个部位做出你想做的动作。我觉得花式足球跟竞技足球虽然一样是足球，但是它是两种不同的文化，一个是在大家可能一起训练一起什么，但是另外一个是属于比较个人展现跟自由的风格。像我们的话就是很自由，我们就是自己喜欢去哪个比赛就去哪个国家，认识不同的人，认识不同的文化。所以说我现在会很喜欢花式足球，是不只是它好玩，因为我更喜欢它带给我不一样的人事物的体验。有一日本选手做出来一个动作叫后空翻夹球，那这个动作也是以他的名字为命名的。当初看这个招式的时候，我想我只有哇而已，可是今年我也做到这个招式，就是成功了，那个感觉真的很爽，真的很爽。对，就是我也可以做到，就是对，我自己也蛮感动的这件事情。继续挑战，不会犹豫，就是我很爱这项运动。继续挑战，就是我知道我足球可能没有办法继续，竞技足球没办法踢，但是花式足球我会踢到80岁。